没想到昨天的视频会引起那么多家人们的关注，咱今天就把这个详细的问题给家人们展示出来。这个什么原因是放到视频的最后了，咱家人们一定要注意看。今天的视频稍微有点长，耽误咱家人们一点时间。究竟什么原因呢？咱放到了视频的最后面。差不多。那有自己写坏了都。毛说了。我去年奖牌时候我换的 CGO。钢筒是老了，钢筒它还不小嘞。甩不住都是大轮超商来了，甩不住都是大轮超商来了。要这电板是真得劲。活塞老，哎，试试看出来出不来。坏了，就这样叫小我个拉会儿。顶那你不敢顶，找不到是顶着手顶一块。顶着拉会儿。顶着手都一块，那张着手拽，顶着手一要手粉碎性骨折。这开你看，我顶着鞋带。拉高一些，说上就搁拉吧你。它你洗不来，得掏。它不是铁锚啊。顶着水箱那。哎，你洗不来，非得掏来的。喂，手。这两根不贵了。光了。转圈了，给，听到？一转圈都不中了两根。你说鞋毛病有多啊？这两根有点好几次。对，他那个两根换过，那两根不是原厂的，换过。你能转着你看着多。色有点不对。看咋样？一点出不清，还牛呢。这么多钱，要我手钱够不够叫给我转点钱？我没给你算嘞，有点。你三人我车，你借车把俺庄动完什么玩意借谁的？他来老点。
晓得吧？嗯。我瞅着就挨着哇，我瞅着俺们那个知道车了啊，俺媳妇好了啥都安好了，一打着车呱呱呱呱呱呱就要叫我这咋的了？没啥劲。要小瓜掉掉里头也是。啊，一会儿来到区里我打掉包了。那可不是铁的，他那中间间一大框来喂。这车主那块呢？我啥不？你吃我再给我这区主一干说话有话，区主这样说不给劲啊。他啥？他往下手，他有个不错的儿给他学徒呀，学徒叫他下手干啥？还有说还有说要52的。俺都是叫哥哥不要。你记住的电话啊，能联系。他不记电话很搁着很不羞。我记得开了一锅正正吧。好几大了。方向那接触老了。啊。就一样，我买的时候讲2万多有，一套1万4。这个车造几吨，这个车那比这个车都贵了。后来涨到基本1、2万。那时候1万多块钱的可值啊。那可是90年那时候1万多块钱，多少钱呢？你说10万还不拉倒？10万可不拉倒。 90几年那时候盖个房，万元我都可吃香的时候。要是1、2万块钱都弄2层。看出这个头一批车，这个装车都是。俺盖那个楼那买的砖，还去年我给瓦塔换了。那会儿零几年的砖，那会儿是1毛3分5。哎，开了技术，要不开了都敢整了。开了我技术买树苗，我没法。那修啥磨出来的是那的，问题不大。发动那个启动机松了，我看着。启动机松螺丝也紧多了。那就得紧。那都是小事。有的跑机器都掉了还。有的，要不然往里面掉机器，还跑家这掉熊螺丝，掉一次都换机器。我个车当车就掉呀，你。我要换。哦，你不是买树苗的啊？树苗行了细的果树，这不年年在卖啊。这饼行，饼这边的地儿是。你是啥子不是？我是镇子的。别那才出去2年没开。写大本啊？不是。小盖子，那个10万瓦房。周围张大轮这个驱逐这故意上跑了。啊，这5000多了？这家伙5000多，我给他。那你说我还是不懂这东西。我看着这质量讲过也是5000，我给你5500了。我带你回家山县的。啊，可以试车了吧？好了，试试吧。这会儿不响了吧？其实这个车的响声，就是因为咱拆飞的时候用大锤往里砸的时候，这个驱逐往里边去了，驱逐配重贴磨入这个配重贴这个平衡配重贴了，出现的声音。咱把这个飞轮往外砸一下就可以了。